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小长青，站在我身旁的是我的爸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张福建，今年45岁，是来自于吉林省梅河口市一个普通的农民，站在我身旁的是我的儿子小长青。我爸爸是一名男扮女装的反串演员，接下来我们爷俩把一首动听的歌曲送给大家，喜欢的话双击支持一下。我帮不退，海水湿透衣背，我不知道你是谁，我却知道你为了谁，为了谁，为了旧的生活，为了春回大雁满腔热血，唱出青春无悔，望穿天涯，不知战友何时回。你是谁？想